大家好，我们是冬奥小雪花家庭。我在今年冬奥会的开幕式上演唱了主题歌《雪花》。我想把这份快乐带给更多的人。今天我们要为大家带来的朗读作品是《春天》。《春天》，作者严志，朗读者甘慕白、马岩、甘美琴。我在这个春天低下头来，寻找青草的气息以及母亲的身影，在一列列开往无法预知前程的列车上，逝去的岁月如潮水般涌来，我不能停留。关于春天，我还知道的太少。发芽的花朵，含苞的雨水，雷鸣中灿烂的舞蹈。我来到故乡的上空，我的年迈的父亲正在劳作，而更多的年轻的兄弟姐妹不知去向。金黄的油菜花漫山遍野，还是在这个春天，我深入到泥土之中。我想翻动故乡的泥土，这气息如此陌生，生长的气息如此陌生。谢谢大家。